他说这个码头他承包的，他说他这个码头他承包了，现在网不让我们拉上来。我的船号是08988，船号08988的船号啊，网都不让我拉上来。他说沙城政府不让把我拉上来，啊？码头是给国家招来，是给商人赚钱的工具吗？还是给为了方便渔民停靠的呢？今天晚上有一个人过来说，码头是他承包的，码头是他承包的，说所有的玩具不能上码头。当兵当了5年，就选择退伍回乡。回来之后呢，因为我们在海边，就所以选择下海捕鱼，从事社会最底层的工作。一条船100块钱一天，然后呢，上货呢，码头方又要收5毛钱一盘，就是这种小盘，一盘要收5毛钱，承包方要收5毛钱。到底是为了方便渔民，还是为了方便给商人赚这些黑心钱呢？你看看，多么漂亮的一个城市，多么漂亮的一个海边城市，就这样被给玷污了。